各位投资人，大家好，我是李州投顾分析师高志明，在这边为各位做本周的一个台股分析。那在讲台股这个大盘之前呢，我们先看一下这个法人在这几天的一个买卖超情况。那今天这个三大法人终于是终止连2日的一个头部卖超这个外资有随着美股道琼创新高的一个情形之下呢，有在现货开始稍稍转为买超。那它在期货的多单呢，也有在增加到16000口左右。那暂时化解这个外资大幅翻多的一个疑虑，但是接下来外资在现货也或者是在期货的一个操作，仍然会是影响台股接下来多空的一个重要关键。毕竟我们观察属于这个内资的这个自营商以及投信，基本上不管是一天、一周或者是1个月，他们都是持续呈现在卖方的所以如果当唯一剩下的一个多方也开始翻空的情形之下呢，这个未来这个台股的一个修正的一个风险就会增加，所以外资将会影响这个未来台股多空方向的一个重要关键。那在大盘的部分呢，我们也发现虽然今天随着道琼创高台股早上是有跳空开高，而且盘中有在持续冲高，但是如果我们观察它的指数，其实在反弹的过程当中，并没有正式突破月线，而且呢，在盘中随着这个调节卖压出笼，其实涨幅有开始收敛，甚至盘中一度快要翻黑显见目前的卖压是相当的沉重，而且呢，在反弹过程当中，指数只能碰到月线，显示月线可能会是短期间的一个台股的一个短线的一个天花板的一个压力，所以接下来除非有更重要的一个利多，不管是说政策的利多，或者是美股持续创新高的带动，不然的话，可能指数来到月线位置，可能就会有比较沉重的卖压。那当然，如果外资接下来有翻空的话，不排除可能会测试季线，甚至前波低点的一个可能。所以操作上，目前还是要逢高先做一些获利了结动作会比较安全。那在柜买指数的部分呢，表现则是更为弱势我们可以发现，在今天的反弹过程当中，不仅没有碰到月线，甚至它连季线都无法正式突破。显见目前的柜买指数是相对于大盘来的更弱，所以对于中小型股来讲的话是比较不利的。这也符合刚刚我们在法人筹码部分因为目前整个投信自营商都是呈现卖超的一个情况，当然会比较不利他们偏好中小型股的一个走势。所以现阶段可能中小型股的一个投资人在中小型股的一个持股比重可能要做一些调节，会在目前来讲会比较安全。那就本周来讲的话，这是报纸整理的一个台股一个多空方向他们预测整个指数高点可能是在8700到9000点，大概这个位置也就大概也是月线跟季线的一个位置，所以除非有重大的利多或利空出来，不然的话这个可能指数一样，就像刚刚讲的，可能是在月季线之间来做一个游走。那接下来主要的利多当然是这个本周召开法说金控能不能释出利多，但是就目前来看的话，好像偏向利空比较多一些，所以可能对于指数来讲的话，并不会有加分的一个效果。再加上现在的利空可能会有稍稍多了一些，像这个5月的一个报税旺季，可能会影响到目前整个台股的一个资金动能，所以我们看到今天在反弹过程当中，成交量是没有放大的，显见目前资金动能还是比较少一些。那再来就是这个季报是要在5月15号公布完。那如果现在都还没有公布的个股，可能它是成绩比较差，所以它要拖到最后一天。会不会在5月14号、15号公布之后影响盘面？这是我们要小心的。再来就是美国虽然它的道琼是持续创高，但是在网络股以及生技股目前是
处于比较弱势的一个情况，会不会影响到台湾的一个相关供应链啊？这一点是我们要持续追踪的。那因此，在目前整个指数有一个回档风险的一个情况之下呢，势必会吸引资金开始转往具有一些抗跌概念的一个资金避风港，像是高殖利率概念股，刚好目前正是一个宣布鼓励政策以及即将配发股息的一个重要时间，所以高殖利率股会成为短线的一个盘面的重心尤其这个安控股8072的生态在上周末有公布，它要将它今年配发的现金股息呢，从原本的5元一次提高到20元，而且它去年也大概就只赚5.2元它等于是把手上的资金拿出来配发那如果以目前的股价来算的话，它殖利率是高达23%是目前台股的一个高殖利率网所以在这个利多出来之下呢，它股价已经连续跳空涨停2根那如果它股价能够持续在上攻的话，势必会吸引资金开始寻找会不会有生态第二的一个机会，也或者是说同样具有高殖利率概念的一个族群，所以我认为整个高殖利率族群可能会是短线的一个操作重点。那另外一档1736乔山也是在今天早上有刚公布鼓励政策，它去年是赚4.2块左右，那它今天宣布它要配发2块的现金，5块的股票股利，等于它赚4块配7块那也是有高于它原本的获利，当然在这个消息出来之下，也激励它股价有冲上涨停。那尤其我们如果就技术面来看的话，它今天算是正式站上年线的一个位置而且前一波是有出大量底部翻扬显见是可能已经有人进场做布局。那如果我们看投信筹码的话，也可以发现其实投信在4月中到5月其实有积极的一个布局所以预期随着这个高殖利率或者是高配息的一个题材发酵之下呢，它未来股价是有机会逐步攻高投资人是可以持续做一个留意。那另外一个族群，我认为是生技族群，是投资人可以关注的一个重要的一个产业毕竟我们观察过去生技股的一个股价走势，基本上是跟指数脱钩的所以它比较有这个逆势走高的一个机会，尤其最近指标股基亚以及智勤，因为他们的各自利多有持续攻高，是有机会吸引资金持续往这个族群流进。而且呢，我刚好提到根据过去经验呢，第二季的下旬，也就是5、6月，生技指数会表现比较强。那当然主要是因为有一些生技展刚好在这个时间召开，那有展览，通常就会有一个展览一个题材的一个产生所以预期短期间生技依然会是盘面的一个重要指标。那另外一个重要的焦点，主要是因为前一波这个多头指标基亚，其实在今天尾盘是有出现买盘进场拉抬的一个动作。那如果接下来这个基亚能够止跌反攻，或许整个族群就有机会再重新有一个多头攻击的可能。同样的416的智勤今天尾盘也是有出现买盘涌入所以同时间两个前一波的多头指标都有买盘涌入的一个情况之下，不排除明天是有在攻高的一个机会。当然，如果明天这2档都有攻高的话，或许整个族群是有比较强的一个表现。尤其最近上市柜的一个生技族群，主要都是跟着基亚走势来做一个多空的表现。当然，相对如果这个基亚转强的话，整个族群就可以有比较大的一个表现空间。那另外其实6月份也有4个重要的一个展览以及医学会要召开。我相信在这么多的一个利多题材之下呢，生技股的一个涨势是有机会延续的。尤其最早召开的是肿瘤学会的一个年会，以及这个糖尿病学会，这个将会带动整个新药股的一个题材，甚至在6月中旬的这个医材的部分呢，也会带动医材股的一个表现。那
6月底的这个原料药部分呢，也有机会带动整个原料药族群的一个涨势哦。所以整个生技的一个，不管你新药、原料药或者是医材，都有各自的一个利多。那当然整个涨势就比较值得期待。另外今年第2季呢，也有陆续新药这个不管是临床结果或者是药证取得会陆续开牌。那当然，如果接下来开牌都是持续有正面讯息的话，它整个族群对于整个族群股价会有一个激励效果。那目前开牌的是自行，那它的一个临床结果是正面的。那接下来就可以留意宝林啊、基亚甚至太极。那当然，如果我们观察股价的话，其实这个4174的浩鼎以及4147的中裕在结果出来前股价已经先涨了，尤其这2档在新贵已经股价创新高了。那显见目前资金还是持续在琢磨这个族群，我们可以持续做这个追踪。那当然，刚提到的智勤是最早进入一个最有机会成为最早进入获利阶段的一个新药股那它的一个股价涨势将会是整个新药今年开牌行情的一个重要指标。那当然，持有自己的，不管是东阳或者是承德，就是值得我们持续留意那就承德的部分，它上周是有宣布它旗下的，它要跟它旗下子公司做一个合并，所以呢，在合并之后，它对于持有这个自行的股权将会从原本的4.4% 一次提高到9%，所以就是自行未来的不管是获利或者是股价表现的贡献，将会有一个倍增的一个情况，所以对承德的股价当然会有激励效果。那刚刚提到，如果自行股价持续攻高的话，那承德的一个表现就值得期待了。那投资人是可以持续做一个追踪。以上是在这边为各位投资人所做的一个分析，预祝投资人在本周操作愉快，谢谢。本公司与所推荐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